谢谢老师哈，其中有一段哈，我比较不了解他为什么要用这种手法，就是那个算是那个药房的女儿绿演员，她参加了 party 之后，她在那个公园用皮带吊在树上。那这一段我不晓得她的用意何在。那虽然没有很细腻的表现她怎么上去的或怎么样，那这个男主角都没有发现她是做，其实她是正常人。那就算是做爱，在我们看了很多的电影啊，也没有用这种手法来表示。那其实后来他们也躺在地下，最后他到了家里的时候就起身而立就走了，那个男主角才恍然大悟。因为我昨天看了《非诚勿扰》，是葛优拍的，是第二部，他也是假装在轮椅上，后来他是因为吃醋的一种方式，他就起身而立。那所以就是说，这种手法是很难得看到，除非他有什么用意，或者是他的非常的创作，他有什么想法。谢谢老师。好，那要讲啊，这个很难讲，这个所以叫做体验派。体验派其实有啦，在很多的那种性学的一种所谓的参考书，好吧，参考书，它就其实就很多是有的。我记得上次有播放一部叫做色戒嘛，色戒就是钟丽缇演的那一部色戒，不是李安的色戒，李安的色还有一点叫戒，所以它是一个点，但那一部才是真正色戒，而且比李安还要早。李安是发觉人家已经有了色戒这部电影的时候，他才多加了一个点叫色戒。而那个和尚呢，和尚里面是他是因为他觉得他没有办法克服一些性欲的问题啊，所以他就跟师父讲，他说我何德何能，我应该是释迦牟尼都结过婚的，生小孩他才出家才得道，我何德何能，我五岁就出家，我为什么都没经历过那一段日子，我怎么知道，我怎么比较呢？他师父没办法，用尽各种方法希望他能够悟道，当然就没办法，他说好吧，他说那一段的梦不是假的，是真的，你就去做吧。他结果就去了以后就跟那个女的成婚，生了一个小孩，差不多跟释迦牟尼的过程完了以后，他才慢慢去醒悟，说啊，人生里面原来一切都是虚幻，所以他准备要回家，准备要回去那个出家的地方。但是这之前里面为什么？因为他也偷情。就是一个印度的女人里面来去引诱他，而那个女的印度那女的就用了一个也是类似的方法，就在他们的梁柱上面，然后用了她的丝巾啊，还有一条那个他们那个紫色的丝巾，然后绑着。那丝巾是软的嘛，所以他就也是一样，那个男的就是半躺着，那小朋友离开了啊。那个男的就躺在上面，那女的就在上面啊。男的躺在下面，女的在上面。他双手就是攀着那个石阶，然后一直转到不能转的时候，手那个一放的时候，他那个已经卷成的东西又转回来。他这样的话，就是在性欲里面的另外一世啊，就是得到了很大很大的一种高潮。这个是。在印度瑜伽派里面的性学方面里面，他们是常常用的。台湾里面也有啦，有那种性学大册啊，里面它其实有很多的记载。那这个他们的体验派演员里面，他们也会去体验各种所谓的类似性爱的各种的不同的一种体验。我们的一般日常生活当中里面的性爱，那个离他们这个所谓的。性学面面观那是差很多的，那我们算是小学生，人家那是博士班的啊，那个真的是有很大很大的差异。所以他双手吊上来，这个意思是说，其实他们有很多人，大部分都是用这样的一种体验。不要讲别的，我说那种窒息式的那种死亡，我们现在台湾里面其实大家都知道，那都是我们这一生当中都不敢去尝试，我们也从来不知道，从来。不敢去尝试，像这种的话，其实也死了好几个了。现在台湾里面，因为太过兴奋了，然后也许是脱肛而死，
或者是自喜而死。可是你没有这样的手法的话，没有办法去体验到真正的一种所谓的喜悦，真正的很嗨很嗨的那个喜悦到底是什么。所以这个是很显然是他们体验派当中一定会讲嘛，你讲我讲大家都讲，所以那个是一种方法，但他不能把它拍出来啊，他不能把它拍出来。所以那个其实就我们的一种理解，对徐徐里面的一种理解里面，他是把那个他所知道的，或者是说如果树上掉了那么多的话，很显然这个地方他同学里面是每个人的体验派的人，大家都知道的，大概如果说你想要做什么，大家都会朝这个地方去走的，大概只能讲到这里吧。好，那个老师你好。